这里生小鸟。哎，哦，我想说为什么大家都在看这个？这些小鸟头上红红的，秃头，哎走路不太稳，那是不是？这红冠水鸡，哦，也上一梯的，哥哥姐姐还会一起帮父母亲起社家，人家那个生态算真特殊。好神奇。因无家己去参加，哎，无。那已经被我的。
即摆较无好耍啊，最大的呢？可能。没有。真较无好耍啊！啦，迄种着原地规收安尼安尼，啊，无拢带倒啊，无伫遮。哈，无看哦。真着规收线线。啊，伫啊。啊，原地规收迄落规收啊，种较细只，点咧较深色。啊，即摆都，即摆真较大，真较大只啊，飞啊迄落啊。刚收个煞伫遐呢。啊，迄落迄种细只，迄落较糊，即摆较袂遐糊啊。即摆下流啊！你再食薰鸟嘛，不要咱飞来干咯。